前面的恐龙，放开那只小猫！是警察！是警察！小花，吃点东西再玩吧。琪琪，来找我呀！小花真的很喜欢琪琪呢。是的。小花要回去吃饭了。妈妈，我能把琪琪也带回去吗？不行哦，琪琪是小糖的呢。妈妈，给我买一只小猫吧。等你考试考好了再考虑吧。好吧。放开那只小猫！这是我们的小猫。你们怎么可以欺负小猫呢？这猫是我们先看到的，我们在陪它玩。你别捣乱，走吧走吧，猫不会给你的。我一定要救出小猫！前面的恐龙，放开那只小猫！是警察！是警察！小猫，你没事吧？不用担心，我来保护你。小猫，我来照顾你。小花，这是……妈妈，这是我救下的小猫，我会好好照顾它的。我以后要成为一名兽医，照顾小动物。那小花，你从现在开始一直照顾小猫咪，好不好？好耶！小花有小猫啦！一起惊喜猜猜乐！